1995年，著名歌手邓丽君因哮喘发作抢救无效，不幸离世，年仅42岁。不做大哥很多年，飞越长城黄河的柯受良也因为酒后哮喘与世长辞。京剧大师梅兰芳的儿子梅葆玖同样因为此病溘然长逝，从此没缘无子生。还有歌手郑秀文、影星谢霆锋、画画选手羽生结弦、足球巨星贝克汉姆等诸多名人都深受哮喘的影响。如果你也经常感到胸闷、气促、咳嗽，甚至是喘息，且在夜间发作或者加重，那你就该尤其注意了。据统计，全球哮喘患者超过3亿，仅我国成年哮喘患者就近4600万人。更为可怕的是，超70%患者未被确诊，更有近95%的人未接受规范治疗。目前，我国已成为全球哮喘病死率最高的国家之一。我们不禁要问了，哮喘它到底是一种怎样的疾病？为何它能在短时间内置人于死地？哪些人是哮喘的易感人群？面对哮喘，我们又能如何鉴别和应对？本期内容，我们一起走进哮喘的真相。哮喘顾名思义就是反复的哮和喘，患者缓解期如常人，一旦发作，往往喘息气促、胸闷咳嗽、肺部哮鸣。严重者可出现呼吸困难、四肢无力和意识障碍，若不及时治疗，可在数小时甚至数分钟内出现生命危险。那这一切是如何发生的呢？绝大多数哮喘患者的气道里存在慢性炎症，使得他们对于某些刺激因子呈高反应性，简称高反。当他们接触花粉、香烟、宠物皮屑、剧烈运动等刺激源时，高反的气管平滑肌会出现异常收缩，使得本就细小的气道，比如细支气管变得更加狭窄，路走窄了，气自然就不顺了，患者会因此产生喘息、胸闷的感觉。气流在经过狭窄空间时，会发出类似清水口哨的声音，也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哮鸣音。同时，刺激因子会加剧炎症反应，促使黏膜分泌过量粘液，堵住本就狭窄的气道，让呼吸变得更加急促困难。若哮喘长期反复发作，炎症的持续刺激会让气道出现不可逆的结构改变，气道的直径会越变越窄。这也意味着下次哮喘急性发作时，因气道堵塞引发缺氧死亡的风险与日俱增。那哮喘患者该如何应对呢？应对哮喘最有效的方法是避免接触引起哮喘发作的刺激因素，其中首当其冲的就是过敏源。据统计，过敏性哮喘占到了承认哮喘的50%以上，儿童更是高达80%。日常生活中，人们可能会对各种各样的东西过敏，比如有些小朋友会对食用的鸡蛋、海鲜过敏，有些大朋友则会对家中的尘螨、宠物皮屑过敏，还有一些老朋友则会对满城纷飞的花粉、柳絮和 PM2.5 紧张不已。好在很多过敏人群一定会有意识地进行防护，比如在家里会经常性的开窗通风，花粉季出行时会佩戴好口罩等等。当然，对付哮喘，除了对过敏源等刺激因素进行物理隔离外，我们还可以通过药物来增加膜抗。影视剧中，我们常常能看到有些角色哮喘发作时，往嘴里喷个东西，立马就好了。此时编剧跟导演往往喜欢作妖，不是让吸入器太远够不到，就是安排坏人踢掉或者踩掉。其实这样的救急药物是真实存在的，被称为哮喘的缓解性药物，首选包括沙丁胺醇、特布他林在内的短效贝塔2肾上腺素受体激动剂，它们能与气管平滑肌细胞膜上的贝塔2肾上腺素受体相结合，以此放松肌肉、舒张支气管，让更多的空气可以在肺部进出，改善哮喘急性发作时呼吸困难、咳嗽等症状。所以哮喘患者的身上一定要备着缓解性药物，无论是日常出行的背包，还是家里的厕所床头，甚至是自己倒地时能够到的地方，都要放上一瓶，关键时刻真能救命。而对于一些情况更为严重的哮喘患者，除了缓解性药物以外，平时还需长期使用一些控制性药物来治疗气道的慢性炎症。目前最有效的药物是糖皮质激素。估计有些同学听到激素2个字心里会犯嘀咕，其实正确的使用完全不用担心副作用，但要记得吸入后要用清水漱口并且吐掉，避免激素残留口中，增加细菌、真菌感染的风险。当然，具体的用药方案还是因人而异的，也会根据哮喘的控制情况不断进行调整，所以哮喘患者要经常自我监测和按时复诊。尽管目前哮喘无法根治，但长期规范的治疗会使急性哮喘的发作次数大大减少，可以达到良好甚至完美的临床控制水平。而这一切有一个重要前提，那就是尽早干预。如果拖到气道发生不可逆的重塑，治疗效果也会大打折扣。然而，并非所有的哮喘都有典型症状，甚至还有一些更为隐秘的非典型哮喘，比如以咳嗽为唯一症状的咳嗽变异性哮喘，以胸闷为唯一症状的胸闷变异性哮喘。如何准确地鉴别出哮喘，就成了能否及时干预的关键所在。
流行病学调查显示，哮喘具有家族聚集性和遗传倾向，与患有哮喘的患者亲缘关系越近，患病率就越高。哮喘也好发于患有过敏性鼻炎、皮炎、湿疹等过敏性疾病患者。此外，肥胖、精神压力、吸烟等因素也会使得哮喘发病风险增加。如果你是上述人群，且观察到自己有反复发作的咳嗽或胸闷或气促，那就非常建议你尽快去医院就诊，并做一下肺功能的检查了。首先是通气功能检测，用以判断目前肺部的通气能力和气流出现情况。一次最大吸气后用力尽快呼出的最大气气量称为用力肺活量 FVC， 一次最大吸气后用力快速呼气，第一秒呼出的气体量为 FEV1。当用 FEV1 除以用力肺活量 FVC 小于 70% 的时候，则提示存在气流受限。其次是支气管舒张试验，如果气流受限的主因是气道痉挛，那么在吸入沙丁胺醇等缓解性药物后，气道会相对舒张。所以如果吸完20分钟后，第一秒用力呼出的气体量 FEV1 相较于用药前大于等于 12%， 且绝对值在200毫升以上，就会判断结果为阳性。这意味着哮喘的可能性会大大增加，需要尽快找医生结合临床症状进行诊断，确诊后需及时进行治疗。同时，日常的管理也不能松懈，就比如我们老生常谈的慢病4连：规律作息、适量运动、健康饮食和心情愉悦。长期规律的4连能够帮助我们改善身体的免疫状态，做到有病治病，没病养生。如果今天有其他过敏性疾病，也要积极控制，做好对尘螨、花粉等过敏源的防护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觉得有点好看，或者对你有点帮助的话，可以关注我们，这样就可以了解更多的医学知识了。